有 vlog 这样拍的吗？也不是。小编突然觉得自己太适合当大家好，我当时的东西，我是你的东西。这开场白好赞哦 ，vlog 35集吧，就用这个开场白好了。刚不知道到底要不要出来，因为已经晚上10点多。可是我又想出来跑一下步，走一下路啊。我又跑来很冰了，我现在写作业，但是因为那个鸟兵到我家单程要2小时，所以我决定花3000日币住在这里。一下跑到它上面，好吓到！其实晚上还是蛮多人在这约会的，就是。我不知道有人在约会暗暗的地方有人在讲悄悄话没有？哇哦，我已经好久没有跟别人这样子。摩天轮的后面，再来也是这种地方。我今天住在中华街里面，中华街现在真的因为疫情的关系，真的差好多，没有什么人。然后我今天晚上去吃那个煎饼果子店跟鸡排的，他今天公休嘛，所以我决定明天再去吃。晚上现在应该也是29度啦，但是至少比白天那种体感温度40几度了，哇，真的快烧起来。我之前有在杜拜转机过啊，我真的知道那种40几度是怎么样。今天我去 Uniqlo 啊，那个 Park。前几天我就看到杨千金有在 Uniqlo 拍到班上的同学超抵抗。我今天去就是一直找超抵抗。再来一个。那是我班上的同学，他是一位，他在我的小编心中是位超模。他拍过，最近好像拍《山宅医生》是不是？也拍过山本耀司。山本耀司服装界人都叫他右吉，这右吉啊，那么多右吉，简称右吉吧，我不知道，我不是太懂。但是我看，就是好像服装界人都会叫他右吉，就直接耀司。对，很厉害的一位同学。今天就后来都没有注意，没有再注意看你们。都在拍他，都在找他的身影，不停疯狂的寻找他。我突然发现远处那个暗暗的地方也有情侣在约会，他们注意到我的自拍了，赶快火速逃离现场。我刚发现，无论时空再怎么改变，情侣的举动还是跟我小时候一样，就是在暗处这样摸来摸去的。我就有个问题，你们怎么不回家啊？可能因为小孩子嘛，回家不方便啊。我懂，知道吗？摸来摸去讲悄悄话，我已经好久没有这种体验了，因为成年人不需要嘛，是不是？知道。本来后面后方是红砖仓库，再来就是来这里啊，因为这里比较有趣啊，比较漂亮。其他地方没有那么漂亮，我觉得。今天不住港未来，今天住便宜的3150，真的很便宜，而且它可以 check out， 就是12点才 check out， 真的真心觉得不错哎、欸。我发现我最近真的蛮常来横滨的，有时候是之前就不知道探店嘛。来的时候没有，就才发现今天跑来，还有网友以为我住在横滨，不是，我住在东京，好不好？我没有住在横滨啦。那今天就有事情又来了。哇哦，这边拍摩天轮，好大哦！因为我站在一个天桥上面，
我天哪，会不会觉得小编很烦，每个礼拜都要来是怎样？哎呦，不是啊，我觉得这个点不错哎，这个景好，我取的这个景还不错，蛮漂亮的、啊，是不是？哇，我们就在这静静的待着吧。有 vlog 这样拍的吗？有，就是我。就是我。好喜欢听这种爵士。有啊有，要吃东西耶。你就吃饱了，再来吃。你看都没有人，是不是？很 freestyle。如果是平常，怎么可能现在是没有人，还可以自己这样乱排？也只有2020年才有的福利哦。哦，就这家，我上次经过就好想进来吃，但是它现在已经关了。我之前经过就是很想进来吃，我觉得这整间餐厅感觉非常的chill，我喜欢这种风格的。哎，我觉得这样光不错哎，这样。可是这样你们会头晕吧？哎，我真的觉得啊，因为从横滨到我家一个多小时，我真的觉得我只花3150住在这里一个晚上，不用这样赶，真的好划算哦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又。这些可以散步啊，什么无价哎，我就多带一套运动衣而已啊，没什么，多带一套运动服而已，没有什么，无价。大人的想法，不要省那个钱，尤其才3150而已，你省什么呢？是不是？过几天就农历七月了嘛，台湾人也比较有一个习俗，就是农历七月的时候不会出去，不太会出去外面玩，也不会去晚上也不会到处乱跑啦。尤其这又不是自己的国家，你知道吗？真的出过什么事儿，所以就打算七月农历七月就安分的在家。那边还有情侣，小情侣在约会。其实情侣这边约会不错哎，你知道吗？边看摩天轮边约会，还是蛮浪漫的哈。第一次吃煎饼果子，来试一下。我今天点的是。横滨中华街里面的煎饼侠，小红书上推荐。其实这是一家煎饼果子店，我也没有吃过煎饼果子，身为一个台湾人没有吃过煎饼果子，今天来试试。他是买票的哦，老板说我可以拍哦。我有拿到摄影许可，我在等我的鸡排。然后我点的是一个肉松煎饼果子 ，topping 加就是上面加料加香菜跟鸡蛋，嗯。
我香菜都是蘸。我快笑死！我12点要去到，然后我11点的时候去跟人家买，因为我自己觉得我很聪明，我要买了饭店吃，然后吃完再去到。刚发生一件很好笑的事情，因为店长说他们才刚卖鸡排，20几天而已，然后他说当场吃比较好吃，所以。而且他也想听台湾人的意见，所以我就在人家店里面当场吃了起来。但是因为有些内容可能涉及比较敏感，我到时候播的时候会把它消音。第一次在人家店里面，吃播。你那个脆皮没有那么脆，脆皮是石粉的，对不对？是是是，对啊，可是为什么跟台湾又不一样？台湾你就比较薄厚，比较薄，就是台湾的，因为台湾那个比较厚又不厚，那个天使鸡排、恶魔鸡排什么的。对，而且台湾没有加那么多香料吧？就是这个脆皮呢，还没有像台湾那种脆。台湾有比较香料多了一点，然后它有那么厚实。它那个是我中学的时候吃的，就是内馅脆皮是已经我都已经上班了才有脆皮。是就是。我大学的时候也没有脆皮的。脆皮是没有那么普遍，好像。而且地瓜粉。对对对，地瓜粉还有以前还有面包粉，像日本那个团子东一样的。面包粉。很久很久以前，后来就是地瓜粉。就脆皮是后来才有。没有那么脆，不是台湾的，第一种是台湾的肉比较厚，第二是台湾的香料没加那么多，没加那么多种香料。它那个台湾小叫他放冷冻哦，还是直接给他。台湾的就是香料不会撒在表面，叫他直接放冷冻，这么放进去，叫跟他说干包的。台湾的话，脆皮鸡排吃了，它香料不会在表面撒这么多，对，它表面上就是皮这样，然后只有加那个什么胡椒盐。但是网上评价不错啊。怎么说呢？因为我是台湾被养出来的那种，不能跟我这边人喜欢就可以了。嗯，为什么一盘这么厚？一公分。没错没错。有日本人会来买吗？有日本人比较多吗？那么他们会不会觉得口味太重吗？就是外面这些这一圈香料。他们很多人都喜欢这种香料。哦，真的？那就没问题啊，如果他们喜欢的话。就是喜欢，可能就是喜欢那个。第一次在人家店里面放肆的内容，是站着吃跟人家聊天的。店长真的很想把脆皮鸡排做好，可是你知道现在疫情他去不了。那煎饼果子好大啊。一个人吃不完的，我线下吧，我就觉得我吃完了，我等下可以直接打包回家，不用再去别的地方了，吃不下了。后面就是我昨天住的3150的房间。哎，店长，我真的觉得你们这个肉松煎饼果子肉松可以换好一点的肉松。我家的肉松都比你们好，那颜色，然后肉松吃起来很普通，没有特别好吃肉松。
大家好，我是罗总，我哪个都不是。大家好，我哪个都不是，我是你们的罗总，这是总经理椅子吗？这开场还不错哎，我刚刚背景音乐是我最近很想听那种 funk 的音乐。好脏！煎饼果子的食材就是煎饼嘛，里面包的东西这样。然后还有这个脆脆的玉米片吧，还是什么？嗯。哇，真的好脏！我们刚很好笑的是，我觉得学了经营管理之后会有个职业病，开始在访问人家，你们客人都是回头客还是观光客啊什么的，日本人多还是华人多啊什么的，那有些东西不好说了，嗯。我就小编在回东京之前，在购物中心巧遇了王一博同款包，而且还是浅红色的，库存三盒。王一博的包怎么可以没有牌面，还在货架上？这是不可能的事情。当然是三个全部打包带走。除了包之外，还买了一堆运动衣，请妈妈告诉我为什么会遮眼。买包一时爽，还办信用卡。在店员劝说下，我翻了一张信用卡。拜拜。